全世界超过四分之一的人都知道阿弥陀佛，近十分之一的人在念诵阿弥陀佛的名号，而在世界的东方，阿弥陀佛的名号已经传颂了2500多年。但阿弥陀佛到底是谁？他到底发出何等的誓愿，让亿亿万万众如此归心和尊崇？他所摄受的极乐世界到底有什么好，值得大家如此向往和推崇？作为理想中的佛国净土，释迦牟尼如来又是如何向世人宣示的？释迦牟尼如来为什么要建议世人要发愿往生极乐世界？世人应当如何去修行才能顺利得以往生？种种疑惑都在期待一个圆满的回答。该片是由中国佛教协会会长传印长老和博览群书主编，中国佛教协会常务理事、世界佛教和平基金会会长常大林题写片名，由中国佛教协会咨议委员会副主席、海南南山寺方丈新城长老和广东省佛教协会常务副会长红满大和尚联合发起，人生佛教协会光亮会长历经10年心血，在浩如烟海的大藏经中，关于净土法门按照相应地次整理出来，并采用白话文和老少咸宜的动画片形式全面展现给世人。文字语言通俗易懂，是初学者、修行者乃至于接应入门不可多得的指引。该动画片的问世得到了佛门泰斗104岁高僧本焕长老、维贤长老、新城长老、净空法师、释弘满大和尚、香港西方寺方丈、宽运大和尚等诸山佛门高僧的一致赞誉。他们如是说：很好，很好，你为众生做了一件大好事。本焕长老更不顾百岁高龄，为本片开光加持。所以
在2000多年前的一次集结法会上，阿难如是说：“我亲自听到佛这样说。”有一段时间，娑婆世界三界导师释迦牟尼如来这位无上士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调御丈夫，天人师，因供佛陀，世尊在王舍城的奇蛇绝山中，与他的12000位弟子们在一起讲经说法。这些弟子们经过佛的指导，都能够自由自在地在天上飞行，在很多佛世界周游，能看到世间众生生生死死、死死生生的各种场景，能够清晰地听到世间众生发出的各种声音，知道世间众生心中所想，对自己和其他众生往事历历在目，对世间万事万物都有清楚理性的认知，彻底挣断了生死轮回之恋，出离了生死苦海。长老焦晨如、长老舍利弗、长老大木建连、长老迦舍、长老阿难等作为上首弟子位列其中。此外还有普贤菩萨、文殊师利菩萨、弥勒菩萨以及贤劫时期的所有菩萨，也都来到这里参加这场法会。还有以贤护为代表的16位菩萨，他们分别是善思维菩萨、慧辩才菩萨、观无著菩萨、神通化菩萨、光音菩萨、宝幢菩萨、至上菩萨、寂根菩萨、信慧菩萨、愿慧菩萨、相向菩萨、宝音菩萨、中住菩萨、智行菩萨、解脱菩萨等，也都赶来参加这场法会。这些大菩萨对普贤菩萨的德行都很钦佩，纷纷表示向普贤菩萨学习，以普贤菩萨为楷模，
广积一切功德，广修一切善法，广结一切善缘，广度一切众生。云游于数不清的佛国之间，将通过修行掌握到的智慧和神通力，帮助众生出离生死苦海，到达各个佛国净土。这些大菩萨立誓要在无量无边的佛国中参访修行，从而成就佛位。他们纷纷发愿要往生到兜率天宫，在那里寿终之后，投胎降生来到人间的王宫之中，随后又抛弃王位出家修行。通过种种苦行来磨练自己的身心，以探索脱离苦海之道。为了顺应世间常人的做法，凭借高深莫测的禅定和无穷无尽的智慧，降服了各式各样的魔障，从而得到无上微妙之法，成就了与佛无二无别的大智慧，赢得了天上人间的尊重和敬仰，于是纷纷恭请他们来讲经说法。这些大菩萨常常运用佛法来帮助一切众生觉悟真理，破除因种种错误痴见为根源的烦恼，引导众生把那些导致轮回在三界的根本无根彻底清除。洗清蒙蔽在众生心灵之上的各种污垢，使他们的清净真如本性显现出来。这些大菩萨以佛法为良药来调理众生，向他们宣讲佛法的精妙真理，使他们明白皈依供养佛、法、僧三宝的真正道理，积累一切功德，指引世间真正福田，以各种各样的方法去拯救治疗有情众生所遭受到的三界中老病死这三种大苦。这些大菩萨的所作所为得到了十方诸佛的赞扬和灌顶，一致受记他们都将成佛。普贤菩萨常常作为菩萨们的修行导师，教授学习无量无边的相应法门和修为，圆满成就了菩萨们的无量无边的善根功德，受到十方诸佛的爱护与眷顾。这些大菩萨在十方佛世界中都能示现种种应身与化身，如同一个很善巧的魔术师变现种种不同的形象，这些形象实际上都是虚幻不实的。若加以深究的话，是什么
也不能得到的。这次来参加法会的各位菩萨，也都跟普贤菩萨一样，他们对万事万物的本质都有清醒的认识，清楚明白一切众生的本相。他们也都常常供养十方诸佛，开导有缘众生。菩萨们在度化众生时所变化的种种形象，犹如闪电一样，撕裂了一切邪知邪见所构成的网，解脱了种种烦恼的束缚。他们的德行和生命远远超出了声闻缘觉这二乘的境界，进入了自性本空、没有任何执着的境界。菩萨们通过各种善巧，方便在一切世间进行教化，向世人全面展现声闻乘、缘觉乘以及菩萨乘这三乘的教法。在声闻和缘觉这二乘中示现灭度涅槃，得到了无生无灭、超越生死的无上智慧，以及通晓一切陀罗尼法门，随时悟入华严三昧，对一切离苦得乐的方法都清楚掌握、运用自如。菩萨们在进入不可思议的禅定之后，便都能亲眼见到无量无边的佛，在一念之中就能够游遍一切佛国，都能够宣讲佛法，像普贤菩萨那样普度一切众生，善于用各种方言宣说佛法，引导众生脱离生死苦海。他们所宣讲开示的种种佛法，远远超越了世间所有的方法。心中常常存念度化众生脱离生死苦海，对万事万物的运用达到应付自如、随意自在。为了那些沉沦在生死苦海的众生，他们常常不请自来，种种方便引导出离生死苦海。这些菩萨们将佛法领受在心中，落实在行动，通过种种善巧方便传授给一切众生，使他们的菩提之心不至断绝。这些菩萨们大慈大悲之心源源不断，悲悯同情那些还沉沦在生死苦海的有情众生，处处将经说法，开示万事万物的绝对真相，传授离苦得乐的种种佛法，使他们不至于沦落到地狱、恶鬼和畜生这三恶道中去，指引开示各方佛国净土，对待世间一切众生就像对待自己一样，努力去拯救他们，
将他们全部成功地救渡到那清净庄严的佛国当中，得到十方诸佛的无量功德，使他们都拥有无量无边不可思议的智慧圣人。这些无量无边的大菩萨们全都来到毗舍觉山释迦牟尼如来的身边，恭听世尊的讲经说法。当时弟子七千人，在家的女性弟子500人，以及那些欲界天中的东南西北四大护世天王。33天的天主释提桓音、欢喜圆天、光明天、波利耶多天、离显暗天、古牙暗天、摩尼藏天、施行天、金殿天、蛮行天、柔软天、杂庄严天、如意天、微细行天、歌音乐天、威德伦天、日行天、阎摩那梭罗天、莲行天、影照天、智慧行天、众分天、曼陀罗天、上行天、威德言天、威德焰轮光天，这33天之天人，以及欲界的清净天、夜魔天、兜率天、乐变化天、他化自在天的天人、色界中的梵众天、梵辅天、大梵天、少光天、无量光天、极光净天、少净天、无量净天、遍净天、无云天、福生天、广果天、无烦天、无热天、善现天、善见天、色究竟天的天人，也都一同参加了这一次的法会。当时释迦牟尼如来威严庄重，神采奕奕，那身体像融化的金子汇聚在一起，又像是一面明亮的镜子，内外透彻清凉。身体所放射出来的光非常殊胜明耀广大，并且光的形色不停地转换变化，光中有色，色中有光，互相转换，光的形状不停转变，越变越妙，发出的神光实在是妙不可言呐。阿难长老见此情景，便暗自思忖：今天世尊相貌堂堂，仪表威严庄重，面容和悦，清心平静，将这娑婆世界映照得如此恢宏庄重，这是往日所不曾见到的。有此机会见到他这样的殊胜颜容，真是幸运和稀有难逢啊。
想到这里，他站起身来，整理好披在身上的袈裟，双膝跪在佛的面前，合掌对佛说道：世尊，您今日进入甚深禅定，安住在最奇特的境界中，安住在十方诸佛才有的绝妙境界中，安住在作为三界导师尽心竭力度化苦海众生这最殊胜的境界中。这种境界是过去、未来、现在十方诸佛都心心相印的。师尊，您现在是在怀念已经成为过去的，还是未来即将成就的佛呢？还是在想念现阶段已经成就的十方诸佛呢？为什么您今日威神显耀，所放射出的光明是那样的明洁、祥瑞、殊胜、微妙呢？请您为我们开示吧。世尊说道：很好，很好，你出于悲悯众生，希望为他们带来莫大的利益和安乐，才能够问到我如此微妙殊胜的问题。你这一问，其功德比累劫以来供养一天之下的阿罗汉、各方天人以及一切生灵所积累的功德还大百千万倍。为什么呢？从此以后的一切众生都会因为你所问的问题而得以出离生死苦海。阿难，我以无穷无尽的大慈大悲之心，悲悯那些尚在三界生死苦海中沉沦的众生，所以来到这娑婆世界中，传授指引一切离苦得乐的佛法，希望能够将众生救度出生死苦海，使他们能够得到真实利益。这些都是稀有难逢的，就如同幽昙花一现，难以见到。你今天已经问到的这个问题，对三界众生都有说不尽的益处。你刚才所问的问题，能够为三界众生带来莫大的利益。阿难，你应当知道，佛的智慧境界高深莫测，是无法估量的，没有任何障碍，在一念之间能经历无量无边劫这么长的时间，身体的各个部位仍然没有任何增减，为什么能做到这样？佛的禅定和智慧在一切世界中是至高无上的，无以匹敌的，万事万物在佛的境界中都运用自如，随心所欲。阿难，请你仔细的聆听并认真的思考，我将向你分别做一解说。佛告诉阿难，在过去久远无量不可思议无央数界中，
定光如来出现在这世间，教化度脱无量众生，脱离生死苦海，然后灭度。在定光如来之后，光远如来又来到世间，教化度脱无量众生，脱离生死苦海之后灭度。先后有月光如来、旃檀香如来、善山王如来、须弥天冠如来、须弥等耀如来、月色如来、正面如来、离垢如来、无住如来、龙天如来、夜光如来、安明顶如来、不动地如来、琉璃妙华如来、琉璃金色如来、金藏如来、炎光如来、炎根如来、地众如来、月相如来、日音如来、解脱华如来、庄严光明如来、海觉神通如来、水光如来、大香如来、离尘垢如来、舍厌意如来、宝严如来、妙顶如来、永历如来、功德持慧如来、蔽日月光如来、日月琉璃光如来、无上琉璃光如来、最上首如来、菩提华如来、月明如来、日光如来、华色王如来、水月光如来、除痴明如来、度盖行如来、净信如来、善素如来。
威神如来。法会如来，鸾音如来，狮子音如来，龙音如来，处世如来等诸佛如来先后灭度，接着世间自在王如来来到这个世间，他也同样具备了十种德行，分别是无上士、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调御丈夫、天人师、应供、佛陀、世尊。他在世的寿命有42劫那么长，为当时的诸天及世间众生讲经说法。当时有一位大国的国王，名叫释饶王，听闻了世间自在王如来讲经说法后，非常欢喜，对佛的开示也能心领神会，依教奉行。要成就佛位的伟大理想在心中油然而生，于是舍弃了他治下的王国，出家成了一名比丘，法名法藏。为了尽快实现这一伟大目标，他尽可能地多进行布施，严谨地受持诸佛制定的种种戒律，对于任何众生对他的侮辱欺凌，心中丝毫没有嗔恨之心。在修行路上努力不懈，兢兢业业，勤勤恳恳，在成佛路上心念不杂乱，精神高度集中，广修一切法门，更多的学习和积累各种智慧，心中的慈悲喜舍意念从未间断，自己得到利益之后更加广结一切善缘，为有缘众生带来更多的利益。对菩萨道必须的修为都是鞠躬尽瘁，生生不息。法藏比丘才智过人，毅力坚强，善于思考，而且他对于佛法僧三宝的坚定信仰和理解，在当时所有的修行者中都堪称第一。他将佛的开示铭记在心，念念不忘，而且身心力行，破除一切邪见妄念。他的这种勤奋精进的修行精神，在当时没有人能够赶得上他。有一天，
法藏比丘来到世间自在王如来的住所，长跪于佛前，大力参拜，双手合十，用偈颂来赞叹世间自在王如来，并立下宽广宏大的誓愿。他说道：如来微妙色端严，一切世间无有等，光明无量照十方，日月火珠皆逆耀，世尊能演一音声，有情个个随类解，又能现衣妙色身，普使众生随类见，愿我得佛清净身，法音普及无边界，宣扬戒定精进门，通达甚深微妙法，智慧广大深如海，内心清净觉尘劳，超过无边恶趣门，速到菩提究竟岸，无名贪嗔皆永无，或尽过往三昧力，亦如过去无量佛，为彼群生大导师，能救一切诸世间生老病死众苦恼，常行布施集戒忍，精进定慧六波罗，为度有情令得度，以度之者始成佛，假令供养恒沙圣，不如坚勇求正觉，愿当安住三摩地，恒放光明照一切，感得广大清净居，殊胜庄严无等伦，轮回诸趣众生类，速生我刹受安乐，常愿慈心拔有情，度尽无边苦众生，我行决定坚固力，唯佛圣智能正知，纵使身止诸苦中，如是愿心永不退。法藏比丘说完这段偈颂之后，再一次请教世间自在王如来说：世尊，我今日广行菩萨之道，以树立要成就佛位的伟大理想，希望世尊能够尽可能把一切经典和修行方法都传授给我，我一定要信受奉行，遵照您的开示修行，尽快拔出造成生死轮回的痛苦根本，迅速成就无上佛果。假如有一天我的愿望真能够达成，那么我的智慧和佛身发出的光明，所居住教化的佛世界，以及我成佛后的名号，都能够传遍十方佛国，那些其他世界的天人，以及包含胎生的、湿生的、化生的和那些卵生的一切生灵，都会争先恐后地往生到我的佛国净土，到了我的世界之后，全都成为菩萨。世尊，我在此立下的这个理想胜过无数其他的佛国，不知这个理想有没有可能实现呢？世间自在王如来听完法藏比丘的陈述，就开示道：
我为你打一个比方，那浩瀚无边的大海宽广无比，如果一个人要海水舀干，就算是用斗，只要坚持不懈，持之以恒，哪怕是经过很久远的时间，都一定能够使海水见底。只要真心实意，立志成就佛位，精进不止，还有什么理想不能实现的呢？你自己深入想想啊，修行什么样的佛法才能成就佛刹的种种庄严，然后按照这个佛法一直修持下去，你就会自己知道你应该摄受什么样的清净佛国来住持教化众生了。法藏说道：世尊，您所宣讲的义理博大精深，至高无上，依我目前的境界是难以理会的。世尊，您对世间的万事万物都觉知一切真理，对十方诸佛的无上妙法和清净庄严的佛国都尽力弘扬。如果我知晓诸佛无穷无尽庄严美妙的佛国净土的修持方法，就会认真的思考，并严格按照这些方法努力修行，不达目的绝不罢休。世间自在王如来知道法藏比丘品德高尚，心志高远，理想宏大，于是便向他详细介绍了211个清净庄严圆满的诸佛的佛国净土，并将这211个佛国净土一一展现在他的面前。世间自在王如来为法藏比丘示现这些佛国净土，总共经历了1000亿年。法藏比丘详细听闻了佛的开示，并亲眼目睹那211个佛国净土的种种庄严盛况，心中不由自主地发出无上殊胜的愿望。法藏比丘从每一个佛国的殊胜与不足之处进行了比较与总结，从而对自己将来成就的佛国有了相当全面的认识和找到了修行的方向。法藏比丘至心一处，精勤修行，并将自己的理想自始至终都保持下去。在长达5劫的时间里，将那211佛国的清净庄严、种种殊胜之处，都研究得十分透彻。好比是面对一个佛世界一样，最终他决定他以后摄受的佛国美妙经文的程度，将远远地超过了那211个诸佛净土。而这些佛世界的不完美之处，在他未来摄受的世界都完全没有。
法藏比丘确立志向之后，又来到世间自在王如来的面前，顶礼完佛足，又绕佛身三匝，双手合十，恭恭敬敬站在佛的面前说道：世尊，我也确立我未来摄受的佛世界的清净庄严。世间自在王如来说道：很好，今天正是时候，把你的想法都说出来吧，也让今天在场的一切众生都能够分享你的欢喜和无量无边的利益，也让一切众生都能够到你未来的清净佛国中修行，满足他们无量无边的愿望。法藏比丘说道：世尊，您大慈大悲，请听我述说我的理想。世尊，我如果功德圆满，成就佛位，我希望我所摄受教化的佛国净土具足无量无边的不可思议的功德庄严。在这个世界里，没有地狱、恶鬼和畜生三恶道，哪怕是飞蝇爬虫之类都没有。所有一切众生，包括在阎王界管辖的恶鬼道、地狱道和畜生道，这三恶道中饱受痛苦煎熬的众生，只要能够来到我的佛国，接受我的教化，最终都能功德圆满，成就佛位，更不会再一次堕落到地狱、恶鬼、畜生这三恶道去受苦。如果我的这个愿望能够实现，那么我才成佛；如果我的这个愿望不能实现，那么我终不成佛。我做佛的时候，要让十方世界所有众生都愿意往生我的佛国净土去，他们的身体都是紫磨真金颜色，他们的足下平满，犹如香底，足下古往轮纹众香圆满，有如千佛轮一般，手指纤细圆长，端直雍好，指节参差，光润可爱，他们的手足极妙柔软，恰到好处，手指中间幔网交合，纹同起化，犹如鹅王的脚一般，每一个人的脚后跟都很圆满，脚的前掌高起呈真金之色，脚背上的毛青琉璃色，种种装饰妙好圆满也。他们的大腿剑刺千元，好比鹿王之骨，千好第一，双臂修直，不俯不仰，平立过膝，鹰香藏匿，犹如马鹰，一般情况下是见不到的。身仪端正，数纵横广，无不相称。身上的毛孔，一孔一毛，声相不乱，右旋上向，青色柔软。身上的毫毛都右旋向上而掩伏，身体都是真金色，光明晃耀，如紫金具，众相庄严，微妙第一。
身体放出的光明，四面各有一照，皮肤细腻滑泽，不受沉水，不停蚊蕊，两足下两手两肩向中七处，皆平满端正，左右两腋平满而不洼，身体平正，威仪严肃，如狮子王，身形端正平直，不与屈，两肩圆满而且丰盈。他们每一个人都像佛一样，有四十颗牙齿，而且这四十颗牙齿都白净齐密，根复深固，四颗门牙齐整大方，龈结先进，两颊丰满，像狮子王一样，咽喉中常有津液，上料美味，如甘露流注，舌头大而且长，柔软红薄，能覆盖整个脸面，乃至于到发际间，音声和雅，近远皆到，无处不闻，眼睛清净明盈，如金金色，眼睫毛殊胜，好比牛王一般，两眉之间有白玉毫，清净柔软，如兜罗明，右旋婉转，长放光明，头顶上有肉，高起如髻。来到我佛国的一切众生，他们都具备只有佛才具备的这三十二相。如果他们之间的形象、相貌还有差异的话，那么我就不成佛。我做佛的时候，他们都能够知道自己的过去，对自己的哪怕是无量劫久远的所作所为，都清楚明白了之。他们也。